红葱头主要产地是伫咧客家北门7个顶所在，种植面积达到1066公顷，产量是台湾上济。不过近来因为受到气候影响，产量是比旧年较少。但唔知影是不是因为疫情的冲击，红葱头今年的价格煞只剩每台斤10块到12块，相比旧年高25块的价格，今年是完全无够成本，这也互农民朋友叫苦连天。今年的价差较多着，旧年拢正常20外块的成本，价位较农民较会。你像到今年咱抬到剩12块，到含内块拢当了呀，对唔对？你都经理人，你嘛有一个经理道德啊。造纸人的辛苦会足辛苦的啦，讲咱白。事实若无遮农民，你经理人有通趁你。市府顾问同时也是这次大北门区议员参选人蒋其君，八日上午也特别前往关心，并呼吁市民大众做伙来帮忙农民渡过难关。红葱头啊，就是咱会让这油参酥吼，这是真的是非常就古早味的，很有家乡味道的幸福味道。然后其实在一些餐点里面啊，如果加上这个，真的是有画龙点睛之效，非常好。那我想是不是利用民间说团爸团妈哦，就是用蚂蚁雄兵的这个力量，然后帮我们的农民啊，赶快把这么丰美哦，这么肥美，就是那么非常新鲜的这个农产品，赶快把它销出去，这样子。除了结合团爸团妈的力量协助行销，蒋其君也邀请到市府农业局举办行销记者会，促进消费。另外，也建请行政院农委会农粮署执行收购红葱头的措施，让红葱头市场价格恢复稳定，降低农民朋友的损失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